兄弟们，早上好啊！现在是上午的7点钟。我今天起这么早呢，就是来到了这个抓饭中心啊，因为昨天来的稍微晚了，没有给你们拍到那个大锅。很多网友要看这个乌兹别克斯坦的那个大锅手抓饭啊。今天的话，我起了一个早。我们看看啊，今天这一个大锅米饭需要用到多少东西？看一看，兄弟们，一个大垃圾桶全是那个肉啊。这大概准备了4头羊的一个肉量啊。然后待会儿的话，他们会用这个超大的锅，然后去烹制一个手抓饭啊。这家店呢，在乌兹别克斯坦是非常有名的一家店，但是它每天的话只做一锅超大锅的这个手抓饭，所以说一定得来早。他们这个桶有意思啊，这桶的话在咱们国内就是装那个垃圾桶的，特别大，特别夸张。超大锅啊，做抓饭需要多少材料？你们自己感受一下，一车这些全是米饭啊，然后3大袋的那个洋葱，贼夸张啊，兄弟们！米饭全部倒到这个盆子里面，看我身后啊。直接一车的米饭全部要给卸下来。小哥拿来了2袋材料，咱们看看里面是啥啊？这里面全部都是香料，光是那个孜然的话就是2个黑色袋子这么多。兄弟们看一下，这2桶油肯定是不够的，我觉得他至少得拿10桶。一会儿咱们看看他到底会拿多少桶油。昨天我来了，我就说这个锅特别大，今天呢，我觉得这个锅就更大了啊。今天可能是仔细的看一下，我觉得我可以在这个锅里面游泳了。我们的这个厨师现在已经开始引火了啊！哇，这纸箱直接就当燃料扔进去啊，直接就拿着那个纸板还有那个柴火就开始往这里面投了啊。看这架势应该是要开始了。这个壮年小伙一直在添柴啊！家人们看一下啊，使劲的往里面怼。还好我今天带着这个相机是广角的，不然的话这个大锅可不好拍。小哥现在在做一个蔬菜的准备啊，这个台面上所有的萝卜2种，全部都是今天会做抓饭的那个材料啊。大家看一下，这个台面上放的萝卜全部都是啊。看看啊，就是我身后这个锅子，他们每天做的时候需要把这个东西给清洗一下啊，不然的话做完了之后呢，放上1天，它多少会有点那个不干不净的东西啊。洗一洗，干净又卫生啊。这个火的话，现在越烧越旺了，感受一下，兄弟们，有锅气了。看到没？这个锅里面那个水分冒着那个小烟了啊！现在锅里的这个残余的水分已经清除完毕了啊！小哥现在给我上了2个提桶，这2个桶是干啥的？咱来看看啊，这里面全是油，2桶啊，这很夸张了啊！哇，2桶啊，感觉特别沉的样子。兄弟们，那个2个大铁桶倒进去之后呢，不够，还要加那个6桶。这油倒的是真多啊！兄弟们看看啊，底下这个油的话都够你洗个澡了啊！现在是进行这个肉材的一个处理啊，2个大桶。特别大，特别沉啊，就感觉跟那个2个大垃圾桶似的。他会把这个肉啊稍微给你们分配切割好，就是确保它的大小是均匀的。转眼的这个功夫，你看一下，师傅就已经把这个一桌的肉全部切配好了，一共需要2个师傅，一个的话切不过来。这大概我觉得至少有那个4头羊到5头羊的一个肉量啊。为了做一桌这个大锅的手抓饭啊，你看3个厨师在切洋葱，那一个是不够的，那肯定要好几个，毕竟那么大一个锅，光是为了准备这个食材，全场是5个人在切配啊。厨师们把这个肉切好了之后，他会用那个绳线啊，就是把它捆绑一次，这样的话能把那个肉啊更加的固定住，不会让它松散。台面啊，兄弟们看看啊，这2桌子这肉得好几头羊了吧，至少7、8头左右。就是刚才我估计一下是4到6头，应该是我估计错了啊。现在这个肉切的也差不多快好了，光是这腿子的话都30条腿了，你们自己去算一算有多少头羊。我们的大哥现在开始把坚硬的木柴啊，就是添到那个桶里面啊。干这个活他必须得力气大，你看这大哥双手麒麟臂啊，这大胸肌，他会把这个火啊再调整一下，一定要非常的旺啊。咱们一会儿看一下要放多少桶那个萝卜，这个是1桶、2桶、3桶，足足4大桶啊，4桶的那个萝卜。看一下这材料，兄弟们看看，我现在旁边这5袋、6袋的这个材料啊，全部都是一会儿要放到那个大油锅里面油炸的。兄弟们，现在看加柴了啊！加柴这一步也非常的夸张啊！一般我们烧火是用那种小柴，你看这边啊，为了做这个抓饭啊，你们看看这个柴火它都不一样。现在这个火势的话已经起来了啊，这火势特别的凶猛。然后厨师还不忘再去拿一些这个像砖一样的那个木头啊，再添进去。我们看看这个油锅里面这个油啊，它已经开始滋滋冒泡了啊，就滚油了。现在这个锅的那个锅气呢也已经起来了啊！哇，这是第7桶油了。6桶的话不够，这加7桶了。
这边还有啊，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、14、15啊，一共是2大桶的那个调和油，再加这个15桶的这个小的那个植物油啊。这油真的是不要钱似的，兄弟们啊！这个火现在特别的烫啊，在这里能明显的感觉到这个滚烫的那种感觉。接下来是下肉的环节了，兄弟们，在这里已经等待了1天啊，终于等到了激动人心的时刻，马上就开始下肉了。哇！这火现在烧得太旺了啊！它必须要隔很远才能把这个肉甩进去啊！它把那个2袋这个食盐啊导入到这个水桶里面啊，这是那个1筐那个盐水啊，所有的环节啊都是他的那个弟子啊负责来切配啊，真正的操刀呢就是他本人啊，抓饭之神。这大哥是这里的厨神啊，特别有名。然后今天呢，他会现场制作这个抓饭，每天的这个抓饭都是由他亲自来做的啊。这家店就是因为他啊，这个生意才是非常的火爆。我们等了1上午，就是为了来看这个的啊。看这师傅下肉下的多么任性啊，把这个肉全部丢到这个油锅里面油炸啊。来，铁锅炖自己了，兄弟们。这锅的话，把2、3个峰哥丢进去的话，都绰绰有余啊，还能焖好大一锅米饭。看我身后现在都开始冒那个白烟了啊！厨师长现在拿着这个锅铲，给这个肉稍微翻一个面啊，隔老远我就能闻到那个肉香了。再把这个腿子放进去油炸啊。它这个油呢是已经至少烧了半个小时了，包括整个锅啊，它是有锅气的，所以说这个肉下去没多久，它就已经外表皮焦脆了，就不到3分钟的时间，它就开始撒这个胡萝卜了，黄色的萝卜，哇，4筐萝卜还不够，第5筐了，第5筐是那个红萝卜。它这个比例是4比1，撒入这个盐水，这是之前那个小哥调制好的那个盐的水啊。厨师长现在年纪大了啊，所以说这个需要力气的环节由他的这个大弟子啊，大弟子这个手臂是真的麒麟臂啊，兄弟们，比我腿还粗啊！兄弟们，这趟乌兹别克斯坦没有白来啊，终于让我拍到这个了。来乌兹别克斯坦这个东西如果没拍到的话，没吃到的话就白来了。这一大盆得有几十公斤啊，这不是一般人能抬得起来的，还得是他，兄弟们，因为他这个手臂是真的。这个是抓饭店最强壮的男人啊，大力水手哥，你看这肌肉啊，兄弟们，看看，还拍什么抓饭，拍他就完事儿了。男人就该这样啊，要充满力量，灵魂孜然一大盘啊，这孜然撒得够起劲儿啊，哇，雾茫茫的一片啊，兄弟们。白雾足足是一大盘，撒完之后，你看这个米饭，近距离看一下，上面铺满了这个孜然。接下来是另一种材料了，葡萄干。这种葡萄干必须是本地的啊，上好的这个葡萄干，均匀的涂抹在这个蔬菜的表面，一共是2大盘啊。现在拿那个大盆把那个鹰嘴豆给扣上。这个大锅的话，你要给它找锅盖的话，得不好找，因为这个锅盖得太大了，定制的话都不好定制啊，这太大了这锅。现在所有的材料都已经倾倒完毕了，就最后一步了，等那个米饭进锅了。这个就是焖在那个锅底的羊肉啊，现在大哥给它现切好，你看全是羊排肉，把它拆下来。这个肉的话非常的软烂了，就是铺到我们平时的这个抓饭上。这个米饭啊透着那个肉香，然后每个米饭会给你放这个马肠、鸡蛋还有鹌鹑蛋啊，非常完美，兄弟们，这个就是一碗合格的手抓饭啊，再加上这个灵魂这个小肉粽啊，这个也是肉和那个米饭包成那个像肉粽一样的东西啊，酸酸甜甜的，味道非常不错。很多网友非常好奇那个抓饭上面的这个肉粽是啥啊？给你们看一下，这个是用那种特殊的那个叶子包着那个生肉啊，然后生肉里面裹着那个米饭。这个东西呢需要用那个小火慢慢的焖煮啊，火太大的话这东西就容易糊啊。这个萝卜的话是经过那个半个小时的一个高温的焖煮啊，然后现在要放米饭了，大家看看这个米饭，对吧？它里面是透的，这个米饭是提前泡过的啊。现在我们的抓饭一哥啊，抓饭之神啊，把这个盖儿给扣开了，那里面的鹰嘴豆和这个葡萄干应该彻底的焖熟了啊。像这种细活儿，一般都是那个主厨他一个人来操作啊，徒弟的话只能操作一些力气活。不愧是抓饭之神啊，他这个盘儿，你看用那个盘儿盛的那个米，均匀的铺在那个上面，不能够一次性倒下来，这还是讲究方法的。一共是4桶，就我旁边这个大叔是韩国过来的，也在拍这个视频啊，现场有很多人在拍摄啊，确实这个阵仗特别的夸张，说夸张丝毫不为过吧。还是那句话，兄弟们，米饭锅里倒，我等他倒完这4桶之后，看他怎么操作啊。饭上面也要撒一些这个盐，里面大概放了4、5包盐了啊，盐均匀的那个撒到那个米饭上啊。撒完之后还有最后1桶的那个米饭，它会倒进去。这大锅这个抓饭就跟一座小山儿似的。厨师长用这个小铲啊，就是把这个米饭均匀的铺开，大家看一下啊，确保这个米饭覆盖这个汤汁啊，通过底下的这个蔬菜还有那个肉汁啊，它们的那个水汽把这个米饭给蒸熟，这个环节还是做得非常不错的啊。
接下来呢，我们只需要等半个小时之后呢，就可以品尝这一锅新鲜出炉的那个羊肉抓饭了啊。去什么国家要体验什么？比如说你来这个乌兹别克斯坦，您就得必须体验这个，这是他们国家特色中的特色啊。接下来是调整这个火候了啊。厨师长和普通的厨师他们的区别就是对这个火候的掌握，火的话不能烧太大，烧太大的话容易破坏那个米饭的口感。米饭铺好了之后呢，咱们的厨师长会用那个铁盘啊，会给它把这个米饭给覆盖上，这样的话是为了让它能够更加的熟得快一点。兄弟们，等了1个小时了。厨师现在终于把那个盘子拨开了，米饭可以出锅了。从早上的7点钟，然后做到现在11点半了啊，这个米饭终于做好了，一共做了大概4个多小时了。那我们现在去那边开个小票，然后准备尝一下这个手抓饭。这边米饭很便宜啊，合人民币的话23、24左右吧，咱买一份。现在把小票给那个厨师。厨师长呢会把这个米饭啊翻来倒去，就是把它做成像一个艺术品一样啊。还有一个小火会进行给它再次焖煮个30分钟左右吧。然后咱们这边呢已经把这个小票已经开好了，咱们今天就等着这一锅米饭吃它的第一口啊，看看能不能吃到精华。好了，朋友们，等了1个上午啊，4个小时，我终于等到了这一盆抓饭了啊。跟上次吃的也没什么区别，只是说今天来拍摄，大家看的可能是更加刺激一点。你看这个是羊腿肉啊，带点皮。它这个抓饭呢，基本上是没有放水的啊，就是那个除了那个放盐的那个盐水，其他的基本上都是靠那个肉汁儿，还有那个蔬菜的那个水分，把这个米饭给蒸熟的啊。油特别足，就是偶尔吃一下没事。如果说你天天吃的话，肯定会太腻的啊。就是那个叶子包的那个肉啊，口感有点像咱们国家的那个粽子，酸酸的，然后那个肉香味十足啊。这个就不说了，这个你来中亚一定能吃到它马肠啊。不得不说，这个大厨的手艺真不错，光盘行动啊。啊，最后一口了，这碗饭我终于干完了啊。油有点多啊，我今天在拍摄的时候我就开玩笑，我说这边做饭油是不要钱的。然后总体感觉到还是非常不错的，价格也不贵。你们别看那个一锅特别大特别吓人，其实在这边的话，像那个大的，它一天能卖一锅啊，大概能够好几百个人吃吧。还有那种小锅的，就是2个小时煮一次。中午到饭点了，我们来看一下有多少人啊。户外全部坐满了，然后我们去那边看一下。这个区域的话也做的差不多了，进入到餐厅的里面啊。餐厅里面基本上现在已经快满座了，就这一排了啊。12点钟左右啊，一会儿的话基本上人就坐满了。这个肉吃的太饱了，还有一点力气，我准备喝点东西。Hello， 这个多少钱 ？How much？ 呀，25,000，2万5啊，也不贵。10几块钱一杯这个鲜榨的橙汁啊，自己榨的。吃完抓饭了，你得来个果汁把它调和一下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到此结束。然后明天呢，我会去乌兹别克斯坦另一个城市去看一下。兄弟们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啊，拜拜。